民进党新竹市长参选人沈慧虹在29号即将举办魔法扫红的万圣大游行，邀请市民一起来同乐。他也强调了选举应该要是正向而且欢乐的，未来也会增设公托、灵托和亲子馆，跟市民一同来创造新竹市的美好未来。民进党新竹市长参选人沈慧虹力拼选战，稳打政绩牌出现成效。最新民调出炉，沈慧虹支持度28.98%，胜过高虹安的26.39%，以及林根仁的13.44%。沈慧虹继续努力，要让市民有感。19号举办魔法小红万圣大游行宣传记者会，与现场的孩子们同欢。今年主题我的未来变装趴，还有神秘嘉宾粉墨登场。我们希望在10月29号礼拜六晚上7点，在北大公园举办魔法小红万圣大游行的一个活动，希望我们的爸爸妈妈带着孩子穿上最特别的装扮，一起来有一个欢乐的夜晚。沈慧虹希望选举是正面且欢乐的，万圣节是每一年孩子们最期待的活动，这场选举就是延续幸福的关键。8年以来，我沈慧虹跟我们新竹市政府的团队以及林智坚市长非常致力于整个城市的改变，也让大家看到改变真实发生，走向幸福城市。沈慧虹表示，新竹市是一座儿童城市，未来不只要延续这些优质活动，还要更超越、更幸福。公托、灵托、亲子馆都要加倍，让全民参与，一同创造新竹市美好未来。东森新闻新竹报道。